我敢保证，这是你绝对没见过的硬核抓捕行动。这里是位于美国德州的一处农场，由于这里的良鸟泛滥成灾，导致农场主们损失惨重。于是农场主决定祭出杀招，来个一网打尽。3小时前，农场主已经在这里隐藏了一张10米巨网，陷阱上方撒满许多香甜的玉米粒，用来吸引良鸟。而农场主本人则是躲在视频下方的绿布下面。但是良鸟警惕性很高，一有风吹草动就会群起而飞，就像刚刚这样飞得干干净净，渣都不剩。这也使得农场主一早上都白等，没办法了，只能继续等待。良鸟原产地是在欧洲，于上世纪经传教士之手进入美国。最开始只是寄希望于它们可以防治虫害，但没想到它们来到新环境后，食谱也跟着改变。不仅不想吃昆虫，而且发现农作物比昆虫要好吃多了。于是它们便开始了漫长的祸患之路，不仅疯狂繁殖，从10几只长到数千万只，而且经常趁着作物即将收成之际一扫而光。近100年来，令无数农场主叫苦连天，每年产生的经济损失也高达数十亿刀。所以在当地也会鼓励农场主自行捕捉，可这也还是没能有效控制它们的数量。不知各位小伙伴有没有什么更好方法？有的话欢迎留言来帮帮他们。又经过2小时的漫长等待后，良鸟群再次集结于陷阱上方。由于一次的捕捉就会使良鸟群产生记忆，下次再同样行动就会收效甚微，因此农场主也要等着抓捕效果最大化。眼下也是最佳时机，一旦错过，将很有可能再也碰不到了。于是农场主果断启动机关，虽然被逃走一部分，但整体效果也算非常不错了。接下来来到另一处农场，在这里就变成野生鸽子泛滥。虽然看似不太可能，但事实就是如此。换作是我们这一只鸽子，可值不少。别说是泛滥了，没被各位铁子们吃成绝技就不错了。但在这里，野生鸽子时常都与农场主饲养的牲畜抢夺口粮，这也导致农场主饲养的牛羊都营养不良。因此，农场主打算对这些鸽子下手。在布置好巨网后，农场主便躲在远处观察。据说只有眼力10级才能发现农场主的身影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尝试找找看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陷阱上方聚集的鸽子越来越多，但还是不断有新的鸽子加入。看来比起贪吃鸽子，可是妥妥的扛把子。又过了半小时，陷阱上方容纳的鸽子已经趋于饱和。随着一阵尘土飞扬，上百只鸽子被困住，农场主也赶忙从远处跑来，也算挽回一些损失。